第三部分呢，就谈美德。我们知道美德也是道德政治论很重要的一个部分，但是布鲁尼也谈美德，但是他把美德呢，主要是看成是什么？是公共的美德，而不是私人的品德。在他的文章的第三部分呢，他就说佛罗伦萨人怎样才能继承传统呢？那就是他们身上具有一些美德，就是勇敢、民主、正义和自由。你看这个美德和但丁所说的那个美德，应该说不一样。但丁是忍耐、坚韧、中庸，布鲁尼谈的是勇敢、民主、正义和自由，这完全是个近代概念。所以佛罗伦萨人在布鲁尼的笔下，就从来没有停止过，让自己成为意大利所有城邦中最强的一个城邦。为这样的目标，没有停止过为这个目标进行斗争，为赢得自己的领土和荣誉。佛罗伦萨人不是靠欺骗，不是靠实行阴谋诡计，不是犯罪，不是靠恶的事情，而是靠智慧。面对各种危险，佛罗伦萨人就显示出他们美德了。他们坚强，他们忠诚，他们有信念，他们正直坚定。而且还有很重要的一条，就是他们能够为弱者主张权利，保卫弱者。佛罗伦萨人是很仁慈的，所以呢，他就接受别的地方逃过来的流亡者，被别的城邦流放的人，佛罗伦萨都接纳他们，因为佛罗伦萨可以让人有双重国籍。一个外来者，他可以既是佛罗伦萨的公民，又可以保留他的公民，原来的那个国籍，这就是开放，也就是双重国籍呢，保证了制度上保证了佛罗伦萨的开放，开放是很重要的。他说，开放是和自由连在一起的，当开放和自由连在一起的时候呢？天下的人才都渐渐地跑到佛罗伦萨来了，这也是他自己的经历。他本来是外邦人，他跑到佛罗伦萨来了。佛罗伦萨不仅给了他个公民的权，而且还选他为秘书厅的长官，甚至还要他当执政官。所以呢，他就认为佛罗伦萨对外国人特别友好，让他们都成为公民。佛罗伦萨还有那个乐善好施的习惯。尽管佛罗伦萨也不是很富裕，但是他却总是支持正义的事业，支持援助正义的人。这就说明佛罗伦萨的人品德高尚。佛罗伦萨总是用自己的钱去帮助别人，而当别人有困难的时候，他就愿意和他同进同出，共赴国难。这就是为了崇尚自由，也就是佛罗伦萨人特别仁慈的表现。佛罗伦萨人呢，高贵的品德还包括信守诺言，凡是什么事情说了，他就会去做。佛罗伦萨的人呢，更多的时候是为别的城邦去打仗的，只要有正义事业，佛罗伦萨都会去保卫，哪怕付出重大的代价。正因为此呢，佛罗伦萨在整个意大利都被认为是一个最慷慨的城邦国家，彰显出它的伟大。那么第四部分他谈什么呢？他谈佛罗伦萨制度上的优越。布鲁尼说啊，那个佛罗伦萨在制度上有很多优点，司法制度非常公正。他说，没有公正的司法制度，社会就不可能取得和谐，人们就不可能凝为一个整体。他说，有一架竖琴，里面有不同的声音，有不同的弦。如果把它排列在一起，琴才能发出声音，才会发出和谐之音。他说，佛罗伦萨也一样，公民政治制度的优点就是在于公正。布鲁尼觉得不公正的城市是不配叫做城邦的，而佛罗伦萨在体制上呢，另一个特点就是体现出它的民主特色。什么叫民主特色呢？它是选择最优秀的人来管理国家的，9个执政官。9个执政官来自于社会贤达，
而且这九个人的任期不是一年，只有2个月。其中最重要的一个就是正义旗手，名字就保证他是要公正的。另外呢，还设立一个顾问委员会。顾问委员会呢也是九个人，他们呢为那个执政官当顾问，还有个旗手团。旗手呢正义旗手，但是还有个旗手团，他是专门维持人们自由的。还设立一些常设的机构啊，你比方说9人委员会、12人委员会、旗手团，它都是分每个区选举出来的，任期为4个月。所以我们看呢，这三大机构呢，并不是决定所有的事情，凡是碰到最重大的事情来了，还必须提交给人民大会、人民大会和公社大会。那么可见呢，在那个佛罗伦萨呢。是那个社会基础是很广泛的，是有一定民主的。那么这样一种说法呢，我们就可以看出，到了那个萨鲁塔迪布鲁尼的时代呢，文艺复兴的已经到了以建立共和政治为自己政治目标的阶段了，这就是发展期的政治。那么我们来概括一下它的特点，也就是说，我们从萨鲁塔迪和布鲁尼开始呢，文艺复兴就不再是一个个人的文化的运动，它已经发展成为目标清晰的、以建立自由城邦为宗旨的运动。之所以出现这样的城市呢，与萨鲁塔迪、布鲁尼等人相继在佛罗伦萨当重要的官员，这是有密切联系的。那么我们看看。自由城邦论的一些基本的要点是什么？第一，就是萨鲁塔迪、布鲁尼等人呢，都要致力于社会改革。他们把参与公共的生活、担任社会公职、弘扬共和制度，以及研究文化、培养人的爱国心，都当作文艺复兴运动的最为重要的使命。也就是说，文艺复兴的目标。本来只是一个什么目标？研究古典文献，现在变了什么？一切对保卫国家、有利于国家的事情，都是文艺复兴运动的宗旨。所以，文艺复兴的运动的宗旨呢，就变宽泛了。那么，这是一个变化。那么，也就是说，布鲁尼啊，那些人啊，他们呢，就把早期的知识精英非常孤立的、没有社会基础的那种个人奋斗，转变成为。个人如何与社会结合，个人如何为社会做出贡献，这样一个群众性的运动。所以早期的毕德拉克，他之所以写那么悲哀的信，就正因为他很孤立。但到了布鲁尼的时代，个人已经融合到集体中去了。那么还有一点呢，就是但丁的信仰的是欲和人和神的相结合。那么到了布鲁尼那里。就变成人怎样和社会相结合，同样，个人的美德也被公共的美德所取代。公共的美德就是人如何为自由城邦进行服务，那就是有钱的人应该向城邦提供钱，有学问的人应该向城邦提供自己的智慧，有美德的人应该向城邦提供美德，有政治能力的人应该为出来做官，应该为城邦进行服务。当共和国的公仆，那么布鲁尼这很重要的一点呢，他就是把罪分为公罪和私罪两宗罪。我们还记得，彼得拉克把那个美德啊，把爱分成公爱和私爱两种爱。那么布鲁尼呢，把人犯的罪也分成私罪和公罪。所谓的私罪就是个人犯罪，个人犯罪做错的事情呢。是出于自己的动机，这叫私罪。公罪是公共犯罪，为什么会犯罪呢？出于一个城邦整体的意志，即使出于一个城邦整体的意志，人也会犯罪。他指出，犯罪可分为公罪和私罪两种，公共的和个人的，这两者之间呢，区别是很大的。个人犯罪源于一个人做错了事。源于他自己的个人动机，而公共犯罪则是因为整个城市的意志。
那么，公共犯罪呢，不仅仅是听从这个人或那个人的想法的问题，而是城市的法律和传统将什么分为最重要的问题。通常的情况下，一个城市会遵从大部分、大多数公民的好恶。在其他城市里，大多数公民的意见经常会压倒了一小部分好公民的意见，但是在佛罗伦萨，大多数公民的意见恰好是同城里最优秀的公民意见相一致的，那么就能够减少犯公罪的概率。所以，布鲁尼的公罪意识论呢，有很重要的意义。他认为，凡制度上不好的地方，就一定会有人犯公共的罪。与其说犯罪是起于人的道德低下，不如说要归咎于制度的不完善。所以，为了防范整个城邦犯罪，所以必须在制度上建立一种民主政治。所以，布鲁尼习惯于通过完善政府的制度、法律和规则来抵制犯罪，因为他认为公共的罪比私罪更加有害。用什么办法来抵制这些罪呢？他给出的答案就是公民的共和政治。这是他们的第一点啊，就是把个人的活动，把文艺复兴的目标弄宽了，把公共的活动当做文艺复兴的运动的目标。他的要谈的第二点呢，就是要发展公民公民参政的，如何发展公民参政的意愿？公民参什么政啊？就是要保卫城邦。他说，开创时期早期的人文主义者受时代的局限，他们呢对制度是不关心的，既没有使共和制度为公民参政最为重要的目标，也没有把政治当回事，把政府当作为民众谋取利益的最重要的工具。你比方但丁的国家就是由一个贤明的君主来统治的，但丁还以为这个人必须来自罗马，但却不一定是教皇。但丁还认为人人可以靠道德来建立一个社会秩序，那么君主呢应该爱百姓，百姓应该爱君主，这样呢就能建立一个好的国家。那么那个布鲁尼觉得但丁这些看法呢太幼稚了，事实上呢不见得如此。所以布鲁尼呢更相信呢是要在制度上来建立起某种保障，只有制度上建立了某些保障，那个政权呢才不会为一些坏的统治者所篡夺。比如说古代的皇帝里面有像尼禄这样的人，尼禄这样的人就毁灭了罗马共和国。所以现在呢就必须培养起一批真正的人才，他们呢就是热爱共和国，他们保卫共和国。他们和以前的彼得拉克、但丁所谈的那种个人的美德是完全不同的，因为他们有能力、有爱国心、有政治那个素质。那么他们献身于公共利益，他们为实现自由城邦的理想而奋斗，这样一来呢，才能够保证他们把自己的城邦呢当做生命一样来爱护。第三点呢，就是说呢，这些布鲁尼和萨鲁塔蒂呢，他们期望确立一种公民共和国的制度。布鲁尼说，这不是个人品德问题啊，这是国家的制度问题啊。他说，制度好了，一切好了；制度不好，一切不好。他说呢，古代罗马就有出过这个人，这种人，很多好的制度被一些坏的皇帝给弄坏了。他说，凯撒是个很坏的人，因为凯撒呢。就是削弱了共和国的基础，搞了专制。所以呢，我们有如此的历史教训，佛罗伦萨人就选择了抵御、抵制暴君的制度。共和制度的一个目标就是如何被用来抵制暴君。只要有共和国这种制度在，暴君就没有立足之地。相反，假如我们没有这样一种好的制度，那么很可能呢，就被暴君篡夺了，出现像凯撒这样的坏人。那么，布鲁尼呢，接下来就对佛罗伦萨人的优秀的行为呢，做了很概括的论述。他说，佛罗伦萨之所以伟大，因为他们发展工商业，帮助弱者，资助被其他城邦流放过来的人，
对邻国呢被侵略的时候呢，他慷慨的加以援助，守信用，对盟友忠诚，勇敢抵御侵略者，这些都证明了他有制度保障。他认为呢，政府官员也是好的，他们实行是公正的原则，官员是人民当中最有威望的。那么城市也是合理的，从4个区里面呢选出官员来的，等等等等。所以呢，我们从这些人的思想写的著作里面，我们看出什么呢？我们可以看出，在发展时期，实际上在至少在佛罗伦萨，曾经到过一个非常高的高度，在政治上要求建立自由的公民自由共和国，这完全是一种当时的各种机遇凑成的一种历史的产物。同时，这呢对近代的国家呢有启迪作用，因为近代的国家呢，什么叫近代国家呢？本质上就是民主制的国家。那么这种民主制的国家呢，如果你直接去从希腊里城邦去找，你显得太远，你应该从意大利的佛罗伦萨共和国的制度里去找，因为这个制度呢设计得很精确，它呢反映了一种什么？反映了一种近代的民主国家，是近代民主国家的一种类型。那么在知识精英的号召下，一些重要的原则被提了出来，民主啊、平等啊、公正啊。然后这样一些原则确立以后呢，就以往的一盘散沙的那样一种平民呢，就被团结起来了，在公民阶层的领导下，整个人民团结为一致，使一个城邦呢取得了和谐，取得了力量。一个佛罗伦萨人必须是遵循这么一些认可的原则的，认可公共美德的，这样一来呢，能够带来整个城邦的繁荣。所以我们简单的想一想，就会觉得第二个75年，也就是1375年到1450年，那个时候是文艺复兴政治上发展的最光辉的年代。但是随着布鲁尼的去世，后来呢，无论是意大利还是整个欧洲，都进入了君主制的时代。我们刚才呢已经介绍了前面2种模式，一种呢是早期的由但丁·彼得拉克所提出的道德政治论，另一种呢是中期的，它是由萨洛塔底还有布鲁尼所提出的那个自由共和国这样一种理论。那么到了1450年以后呢，实际上呢整个意大利和欧洲呢，那个民主力量被削弱，渐渐的走向君主制。像佛罗伦萨，他还维那个共和国还维持了一阵，但是到了1532年的时候呢，还是1530几年的时候呢，他也变成了一个公爵的领地，佛罗伦萨变成了一种君主制，有一个人叫佛罗伦萨公爵控制了一切，所以整个那个意大利和欧洲都走向君主制的道路，为什么呢？那么欧洲的情况呢，本来就有君主，像法国啊、英国啊，本来就有强有力的皇权。那么意大利呢，它没有皇权，那为什么会走向君主制呢？那么你就要说，意大利的这些君主也是大资产阶级，原因就在于呢，在文艺复兴的早期和中期，那个时候呢，城市里的贵族啊，他还没有能够一统天下。以佛罗伦萨的情况来看，最强有力的是个家族，叫做美第奇家族。但是在早期和初期、初期和中期的时候呢，美第奇家族并不是能够一统天下。当时大家族有十几家，他们之间必须搞政治平衡。另一个情况呢，佛罗伦萨是处在危机当中，他处在外敌的包围之中，经常受到各种威胁，在这种情况下呢，他是需要人民为他，那个出人、出力、出钱，也就是说，资产阶级在这个时候呢，还没有完全分化，
一方面大资产阶级里面呢有内部斗争，一方面他们和人民之间呢那个联盟关系还没有破坏，所以呢能够维持住一种民主的状态，能够产生出像佛罗伦萨共和国那样的政治体制。但到了1450年以后呢，一方面就美第家族呢在佛罗伦萨已经一统天下了，他们呢越来越倾向于建立独裁。整个政治已经被他们控制了，而一些先进的人文主义者被他们流放了，被他们驱逐了。在这种情况下呢，那个民主的身份、共和的呼声就渐渐的稀落了，取而代之呢，就是一种什么？就是一种君主制。那么君主制度渐渐在产生的时候呢，并不意味着人文主义者就放弃了公民参政的理想，他们只是在君主的制度下如何进行参政。那么，所以呢，我们说，在从那个1450年到1530年，这80年间呢，公民参政这样一种思想呢，就表现为君主论。大致是在1450年到1530年这80年，这80年就是文艺复兴的晚期啊。政治上的特征是君主制度在意大利和欧洲确立。我们当然知道，这个时期阶级斗争、阶级关系十分紧张的。由于力量对比的缘故，意大利各个城邦最后都由大的显贵家族掌握了大权。佛罗伦萨为例，15世纪末期产生了剧烈的政治动荡，美第奇家族的势力渗透到佛罗伦萨每一个角落，市民们呢？怨恨积蓄已久，终于爆发了。1494年，把美第奇家族驱逐出佛罗伦萨的事件，但是并没有持久。佛罗伦萨政府并不能恢复对城邦的有效控制，于是美第奇家族就利用外国的势力，于1512年复辟，继续成为佛罗伦萨的统治者。混乱的局面始终不能了结。更因为美第奇家族是依靠教皇和外国势力复辟的，那么佛罗伦萨共和国的自由呢，变得很危险。那么到1532年，美第奇家族一个成员居然成了一个公爵，那么佛罗伦萨也从一个共和国转变成为实行君主制度的一个公爵领地。所以我们说这80年啊，这一个最后阶段的公民参政呢，它就在君主制度下的。已经成为普遍了的局势下产生的，其中也有一些重要的人物，一个是马基雅维里，一个是圭恰迪尼，还有写那个《朝臣论》的那个巴尔德萨·卡里斯蒂奥，这些著作呢，都是反映了这一时期公民参政的那个重要的代表作。没有说马基雅维里的《君主论》啊，圭恰迪尼的那个《格言集》啊，还有那个。卡斯蒂利奥写的那个《朝臣论》啊，正因为君主制度在当时的意大利和欧洲各国已经成为主要的政治制度，因此必须对此进行重点研究。